非有消息，中国南方航空将要出售10架波音788宽体客机。有朋友问，南航为啥要卖788呢？这些飞机会卖给谁？能卖多少钱？或者如果他想售后回租的话，能够换回多少钱呢？咱们今天简单聊一聊。波音788是远程宽体飞机，是波音公司在787系列产品中较早推向市场的一款。788的航程很远，高达13500公里，但是体积比较小，比空客 A330-200 还要短近2米，标准两舱布局，可以坐248人。为了让远程飞行更舒服一些，中国的一些航司只给它摆放了210个座位。这个容量放在现在就比较尴尬了，因为空客 A321neo 已经可以摆240个座位，标准的两舱布局也能做到198人。东航就是采取的这个方案。最近空客 A321XL2 已经投入使用，油耗更低，效益更高，对788和空客 A330-800 都构成了极大的威胁。所以从全球范围来看，788已经不太受欢迎， A330-800 更加失败。788其实也能够拉到300多人，只不过需要把座位搞得密一些，经济舱的比例搞大一些。在国外，有些航空公司用788搞长程廉价航空，比如新加坡库航就给它摆放了335个座位，搭乘过的小伙伴说相当的拥挤。但是在中国，廉价航空发展的并不好，远程联航更是没有。况且由于波音787是宽体机，起降费用更贵，运营成本更高，联航想要用好，本就需要很高的经营水平和运营保障条件。由于788的航程远、容量小的特点，更适合布置在国际2级航线上，比如非洲肯尼亚之类的距离远、客人少的航线，或者像美国那样到处都有的国际2级航线。但是对中国航司来说，远程国际航线几乎都是连通枢纽，只能载运200多人的788就显得太小了。那788在中国不适合飞联航，又少有国际2级航线可以适用，用来飞国内点对点可以吗？毕竟中国幅员辽阔，东西南北相距都十分遥远，事实是也不太合适。从上海到喀什航程虽然有约5000公里，但是现在波音737、空客 A320 和 A321 都能够轻松胜任。更要命的是，这3型飞机的经济效益都比788要好很多，上座率超过 60% 就能够平衡。在这种对比之下，788更为鸡肋，已经越来越不适用于中国航司的需求。南航其实也很早就开始不待见788了，他给了新疆分公司几架，给了武汉分公司几架，似乎总部不需要这么小的飞机。不过南航总部却留了很多的空客 A321neo， 所以赶紧将788低价出手，可能是南航的最佳选择。当然也有人说，南航的这10架788可能是售后回租，只是为了变现搞点钱花。那这些788能够卖多少钱呢？788的新机目录价格每架约 2.068亿美元，也就是大约15亿元人民币。不过大型航空公司在订购飞机时都会有折扣，购买上百架时甚至可以达到5折。综合各种因素，有猜测说南航当时实际购入单价大概在 1.5亿美元左右，也有人说是1亿美元。无论购入时多少钱，二手飞机总是以市场需求来定价。前面咱们说了，面对 A321XL2 和 A321neo 的竞争，788的适用范围越来越窄，市场地位下降了很多。从长期看，价格还有进一步下滑的趋势。不过好在全球的民航市场当前都处在缺少飞机的卖方市场，美国、欧盟、土耳其和印度等国的航空公司们恨不得都堵在波音和空客的生产线上抢飞机。从这个角度出发，南航的788现在应该容易出手。影响二手商品价格的另一个重要因素是成色，也就是新旧程度。汽车的新旧程度对价格影响很大，飞机也是一样。
南航的这批788成色还比较新，如果幸运的话，或许每架能够卖到8000万美元左右。南航的这批788只使用了10多年，与当年的空客 A380 差不多。民航业内，中国二手客机的美誉度一直很高，因为重视安全，使用的零部件状态都特别好，维护保养也都很到位，所以中国的二手客机退役时在美国都很抢手。那谁会最需要这10架二手的788呢？不出意外的话，应该还是美国。特别是美国航空拥有大量的788，在国际2级航线上用的都很顺手。788的容量虽小，在6000公里以内的航程上容易被空客 A321neo 取代。然而如果需要跨洋飞8个小时以上，那也就只有它了。它的油耗也比较低，舒适安静，易于操作。但是美国的航空公司都是私营企业，成本控制非常的严苛。有人觉得他们可能会关注飞机的大修问题，借以压价。如果报价8000万美元的话，他们可能不会出手，可能会压价到7000万美元以下才肯接受。但是不管怎样，二手交易最重要的是爽快。如果不想要了，多留1天都是浪费。10架飞机尽快出清，回收经费，引进更省钱、效益更好的 A321neo 或者是 A321XLR。综合看，既积累了经验，又优化了机队，未尝不是一件好事。朋友们，你们觉得呢？本期咱们就聊到这里，下期见。